佩益。老师，我姓叶，不是黄。哦，不好意思，好，小老师下次会注意。学生总抱怨老师爱考试，其实老师才是每天有解不完的题目，好吗？喂，你好。啊，这位同学，你不要卖给他好不好？我以为我知道所有事情的答案，直到我成为一位老师。